其实你就 Google 一下，有没有开放资料？OK，那当然什么叫开放资料？如果兴趣自己看一下，我想这地方哈，网络上可以找到很多相关的说明。那主要是怎么用比较重要了啊？所以这里我开放资料里面政府的开放平台啊，你把它点进去，那这边就一堆了哈，有没有？政府开放的资料总共呢有28867组，那其中一个非常多，而且只会越来越多。因为未来这个只要是先进国家哦，开放政府是必然的趋势。因为你如果资料不透明的话哦，人民就会产生疑虑，疑虑的话，那当然你施政上面就会产生阻力啦。所以有些其实可以公布，你就公布出来嘛。有什么不能公布的？好，除非说里面有问题嘛。OK 哈，所以现在资讯都很透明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像什么实价登录哦，其实你点击那个什么购物这边就有了一堆，有没有？那它这边就有一些什么不动产的实价登录的批次资料等等的这么多，哦，而且一堆啦。那其他，我想有兴趣的同学自己从里面可以捞到很多宝。可是问题哈，捞下来东西呢，我记得之前他有提供 Excel 档，不过好像现在政府就是因为希望慢慢的不要用 Office，不要用那个 Microsoft 的东西，因为政府每年哈，好像光给 Microsoft 的授权费哈，就超过100多亿，整个台湾哈、哦、授权付给那个 Microsoft 的授权费超过1000亿，所以政府会希望说能不能在这方面哈、哦、稍微再降低一点，所以他现在就是都是推那些就是什么自由软体嘛，啊什么 LibreOffice、OpenOffice 之类的，OK 哈、哦，不过因为使用习惯问题啦，所以这个当然我觉得一下子叫你用另外一个。环境哦，恐怕即便是大部分都一样，它是号称95%是相容的，可是有5%不相容的，那5%就是一个问题。不过，当然这另当别论哈、哦。那其中它至少会提供 CSV，那所谓 CSV 前面我们有提过，就是中间有加逗点的，所以如果说你可以抓下来之后，当然你可以去做后续的处理。那除了中央政府之外，哦，台北市政府里面也有一堆。它里面的话，哈，目前台北政府放了2000多笔，OK，它里面有哪一些啊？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这么多啦，一堆，甚至什么水库啦、施工啦、水质啦等等的，还有什么热点啦、气象等等的，那其中也有 CSV，所以你点进去啊，有一堆资料。那这些资料的话呢，哈，你通通可以怎么样？它提供给你的就是 raw data，就是原始资料。OK，原始资料呢？你要怎么样可以快速的马上变出一个查询系统？这个才是关键。比如说呢，我们从那个政府开放这个开放资料实价登录里面哈、哦、下载下来之后，那你可以从我们云端上面有个实价登录嘛？那假如说我要能够快速的做出两个按钮，一个按钮是什么？按下它能够查什么关键字？哎，关键字查什么？查那个就是博爱路好了，哎，博爱路的相关的那个成交行情能不能马上告诉我？那如果可以的话呢，那当然就很方便了。所以只要你要查什么，有没有按个确定，博爱路的成交金这个成交的情况这边都出现了，OK 有没有总价多少，每平啊，成交金额哪一个年份，建筑楼层，哎，好像都集中在这一个区块，那它的成交金额哈、哦。都是哇，OK 哈，这是，哇，对，这只能哇而已，OK 哈，就所以我们现在上课地方的地段其实是相当的好的，OK 都是看到 E 了，OK 哈，哇，31层哈，好，那当然如果说你可能买不起这个地段哦，你可能你可以再去查一下其他的地段，那我只是把那个台北市的。不动产实价登录资料，把它下载下来。那利用我们之前学的方式，很快的就可以建立一个查询系统。那里面有哪一些部分？还有第二个总价。哎，如果你想说，哎，既然地段哦不是没办法查到我要的，那我可以查什么？查总价。刚刚讲过的。那比如说，我想我的预算可能在多少呢？现在可能。没有千万，可能买不到台北市房子。那你想说，哎，500万好了，500到1000万有没有办法买到？啊，你可能就想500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500到1000。OK，好，还是查得到，介于500万与1000万之间的，
好、哦，大概可以买到哪边呢？文山区，好、哦、，OK。然后内湖，这是碧湖段，碧湖的话 ，OK。好，然后还有就是，哎，林森北，这应该是比较旧，它另外可能是它建啊，还有楼层数等等啊、哦，总价要800多万哦 ，OK。所以基本上，如果你像真的要找房子，还可以配合 Google 地图嘛，你可以把这个地址啊 Google 一下。哦，之前我就找过了，真的很荒郊野外，而且旁边还有坟墓，哦，所以有夜总会啦，我们要有夜总会，所以行情会比较低一些些。后来看一看啊，真的应该可能要再多加一些吧，可能要1000万到2000万之间，才有像样的房子住哦，所以这个真是天价，所以我们可以透过实价登录完成。那到底我做哪些事？其实。基本上呢，这些程式哈、啊、都是从前面复制贴上而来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我做哪些事。一，其实基本上哈、啊，我是把那个筛选业务的程式码贴过来。那我只有改什么呢？一样是切到第一个啦，这个固定的哈、啊。然后呢，input box 只是改成什么？请输入地址关键字。特别注意哦，我是用关键字。那前面像小咪啦。小张啊，这些其实都完整的。那如果你要查关键字跟不是关键字，最大的差别其实就一个地方 ，criteria 一的后面有没有？原来是放一个什么呢？放一个 x， 看一下吗？放一个 x， 有没有？那现在的话呢，如果你要把它变关键字的话，记得哦，所谓的关键字哈、哦，就是说呢，它的前面不管是什么。不管后面是什么，那我们可以用星号把这个东西放在星号里面，但是特别注意哦，因为它是一个变数跟一个字串，要串接的时候一定中间要 and 符号，所以哈、哦、写的话当然概念有哈、哦，那再来要怎么做？一，请记得哈、哦，在这个等号后面呢，我们把它加什么呢？加那个这个地方哈、哦，我把它。复原一下，假设啊，这个我们来改一下，实际上就是什么？这个地方哈、哦，前面要是什么呢？双引号两个，然后我先串接好了，串接一个 and， 后面一样 and， 串接一个双引号，啊，这个前面的话就是什么？哎，它的 criteria 等于什么呢？一个星号 ，OK， 特别注意哦，所以前面是一个什么？一个字串 ，and。假如说他放了一个博爱路，那我就等于什么呢？不管前面是什么，只要是中间有博爱路这三个字 ，OK。不过后面呢，假如也不管的话，记得要加一个星号。这样子的话，不管前面是什么，也不管后面是什么，那我只要中间有博爱路的话，就帮我把它找出来。哎，这种查询方式就是所谓的关键字查询 ，OK。所以如果你用同样的方式啦，业务姓名，假如你只知道他姓，就是说他可能啊名字有三个字，可是你只知道他后面两个字，他叫什么名字，可是不知道姓的话，那你可以业务的筛选呢，也可以用关键字啦，就是他打一个关键字，好、啊，他就会可以帮你查得出来。OK， 所以第一个哈、啊，这个地方就可以把它改成所谓的关键字查询，好、啊。为什么前面有等于，后面不用等星号？这个，因为它比对的方一定只会有个等于啊，不，它等于什么？等于星号，指的是它原来应该是什么？这个地方一定是什么 ？criteria 等于它一个条件，等于比如说这边里面可能是什么博爱路了哈，等于博爱路啊，假设哈，因为这个太难写，假设博爱路哈、哦、这样子，那我们中间这个东西是会变动的嘛？不。跟这样应该是前面还有一些东西，星号，后面有个星号，因为我要的是什么？等于，一个完整的地址，好 ，OK。然后其中的话会有博爱路三个字，可是我不知道前面有什么，也不知道后面有什么，所以我用星号来代替。OK， 这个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吧？所以它就会针对你要找的那个栏位里面，只要有博爱路三个字。就帮你把它筛选出来了，可以应该懂那个逻辑吧？哈，那实际上呢，我们
在那个筛选里面呢是这样做了，就是说可以在那个这个地方有没有一样用筛选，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录制一下，哈、哦，筛选有没有这边不是有个什么包含对不对哈、哦，然后你就把这个包含里面不外露打上去，按确定，你也可以录制句集，它一样会帮你录出要的结果。OK， 好，那这个是第一个，就是说我们如何去筛选那个地址部分，好、哦、OK。那这个应该其他都跟那个筛选业务一模一样，所以哈、哦，你可以用复制贴啊栏数这个改一下，还有呢总列数，这个可能用 R， 前面好像我们是2500，不过呢哈、哦，它这个总列数一定不是2500，所以可以用 A1 向下追踪，得到一个 R， 把这个 R 放到这边来 ，OK 哈、哦，然后再来其他复制贴上好像都一样 ，OK。这个是有关那个筛选地址的部分，好，筛选地址部分。那筛选总价的部分其实跟前面一样啊，不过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其实我是把 input box 改成叫做 application.input box。哎，你会发现 input box 前面多一个 application 点有什么差别？这个有没有讲过？没有。没有哦。其实最大的差别是这样的，有没有发现？如果我今天输入一个什么呢？1000万好了，假设我这边输入的不是一个什么吗？不是一个数字哦，我输入一个什么1000万，像这样的一个字元，你会发现什么？按确定哦，它会出现不正确的数字，意思就是说哈、哦，如果你是用之前我们用的那个 input box， 而不是用 application.input box 的话，它没有办法帮你去判断说使用者输入的到底是不是一个正确的数字，两者之间差别在这里、哦、OK， 那我觉得、哦、application.input box 会比较厉害一点，因为如果你输入的是正确的10万、百万、千万 OK、哦、10万、百万、千万，如果你输入是正确它才会让你过，如果我输入不正确就不让你过哦。也就是说、哦、那这两跟 input box 最大的差别、哦、就是第一个前面要加一个 application 点，后面这个一样，那还有差别在这里，逗点，你有没有发现这边会多一个什么呢？ type 冒号等于，哎，特别注意哦，这个 type 指的是你让使用者可以输入的所谓的那个资料形态，如果是一的话那就是只能输入数字哦。OK， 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还蛮好用的，我还蛮常用这个方法。那当然哦，如果你输入二，我记得好像是只能够输入文字。好 ，OK， 有一又有二啦。那至于这个，可能就是说你要怎么样？如果你要查，因为这个地方哦，如果你想知道更详细的啦，其实只要在那个input box 上面按 F1， 这边都有相关说明。哦、啊，底下有没有一个 type 啦？然后 type 的这边就有一个 type 的值，有没有？它帮你列印出来。如果你输是一的话，那就是数字；二的话呢，就只能是文字。哦，啊，其他大概就这些而已。哈、哦、，OK， 但我是觉得常用的这个数字啦，哦，数字部分我觉得还蛮常，它可以过滤，至少让使用者哈、哦，没办法说随便填一个资料而产生错误哈、哦、，OK， 那其他我想这个也都一样，大于等于跟前面是一样的，所以甚至你可以把前面的筛选总价直接贴到这边来做修改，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